那我们先来看一个短片儿，那这个短片儿呢，就是大家非常熟悉的这个哪吒的一个短片儿。当然，这个呢跟原来的动画片没有任何的关系啊，这个是我们用人工智能生成的。那制作这个短片的技术就是大家比较熟悉的 Funtime。当然，我们之前给大家讲过这个技术，那之所以给大家重新来讲，是因为它的这个模型呢做了一版升级，从 1.3B 呢变成了 14B，所以说呢整个的质量啊、效果啊、动画的顺畅性呢都有了质的一个飞跃。大家看一下，在这个短片当中，我们更多的用到了这种叫主体的相关性，也就是我们用到了一个相关的图片，然后生成相关的这个场景。那这个呢是 Funtime 一个非常主要的功能，当然呢也只是它多种功能里边的一个啊。所以说我们看一下啊，整个的一致性保持的也是非常棒的。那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 Funtime 它的一个项目的主页啊，那这里边的话呢，我们大概看到啊有这样的一些内容，它把它整体的功能呢划分成这样几个部分啊。那第一个叫做人物一致性的生成，那这个它的特点是什么？就是我们会传一个脸的照片，大家注意啊，这个照片的形态非常的重要，一定是一个脸的啊。你看一下，这是梁朝伟的是吧？这一个小男孩的，那不管是哪一个，你会发现都是一个脸部的，对吧？所以说呢，这个就有点像我们之前说的那个叫 ID 的一致性，就是我们保证这个人是这个人啊，但是它整体的形态啊、穿着啊，这个是靠什么呢？靠我们提示词啊去指定的。那看一下啊，每个的一致性保持的都非常的棒，对吧？这就是第一个功能啊，我们叫做人物的一致性，你可以叫做 ID 的一致性。那第二个呢，你可以叫 IP 的一致性，或者是叫做物体的一致性。那一般呢，我们会给一个图片，那这个图片呢不单单是一个人物的，也不单单是一个人脸。比方说第一个啊，那这个就是一个鞋的，那我们得到的这个视频呢也是一个鞋的。而这个呢是一个衣服的，对吧？我们得到的就是衣服的。那而这个是一个产品的啊，后边有动物的啊，包括动画人物的，包括这个影视人物的啊，甚至包括蒙娜丽莎的，我们都可以得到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效果。那第三个应用的维度我们叫做多主体的相关性，那这里边呢我们给定的主体呢不见得是一个，比方说呢在虚拟试穿领域啊，我们给定了一个人物，然后一个衣服，那我们可以得到一个非常棒的图片，是吧？哎，这个是同样的一个效果，这个也一样。而这个呢是一个人物加一个物体，这个也是啊，一个美女加上一个包，而这个是一个人物加上一个玩偶，那后边呢有两个人物的，甚至三个人物的，我们都可以得到非常棒的这个效果。那大家会发现升级后的 Funtime 带给我们的惊喜程度呢还是非常棒的啊。那同样我在 Running Hub 上呢给大家构建相应的工作流，大家可以通过 Running Hub 的 AI 来访问这个平台，然后点击左侧的工作台就可以新建和导入你的工作流了。那如果你要使用 Funtime 的话呢，我们依然会使用到 K 神的这个扩展，这个扩展呢大家非常熟悉了啊，就是我们 OneValue 的一个扩展。大家记得在用这个扩展的时候呢把它更新到最新版啊，然后呢我们可以进到 K 神在抱抱脸上的这个模型的列表里边啊，我们进到 OneValue.conf.ui， 就是所有关于 OneValue 的模型都在这里边。那你会发现啊，我们之前给大家虽然讲过 Funtime， 但是它是 1.3B 的，那 1.3B 当然相对于说参数量呢就非常的少啊。那我们升级到 14B 之后呢，当然整个的精细程度就会有一个提升。那你会发现 K 神提供的这个模型格式呢大概有两种啊，第一个就是 14B 的 FP16 的，第二个呢就是 14B 的 FP8 的。那我们建议大家还是下载这个，大小呢大概是 15G 啊，下载完之后放到你的 Diffusion Models 里边就可以了。那下边呢我们就逐一来给大家测试一下，那么这个模型在升级之后啊，它在各个场景上的一个表现。那首先呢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个工作流，这个工作流呢你会发现这个生成的视频非常的吸引人，因为很明显啊，这是梁朝伟在都市里边的一个剪影啊，你会发现他飘动的这个衣服整体的他这个感觉啊，跟我们在那个电影上看到的梁朝伟的形象其实非常的像。所以说我们觉得 Funtime 这个模型啊在升级之后，它在人物一致性的保持上呢是非常棒的。那你要注意，我们把这个功能叫什么呢？叫做人物一致性的保持，或者叫做 ID 一致性的保持。那 ID 一致性的保持和这个什么呀，和这个叫主体一致性的保持呢，其实很难分得清楚。那这样我们就简单给大家说一下，在 Funtime 里边，如果你现在要传的是一张人脸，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一般把它称之为叫
ID 一致性的保持，也就是我们保持这个人物是一致的，但是我们不保证它整个的形态和你传的那个人物是一样的，因为你现在只传一个人脸嘛，所以说呢它下半身的这个状态啊都是靠提示词去指定的。下边呢我们来给大家简单的过一下这个工作流，大家看一下这个工作流整体的形态呢就是一个 One I2V 的一个工作流啊，我们来看一下。那首先关于模型加载的部分主要有这样几个节点，第一个就是模型加载，这儿我加载的是一个 FunTime 14B 的FP8 的格式啊，注意我这个量化的格式选的也是 FP8 的，这样的话呢会让显存的占用呢稍小一些。另外就是这个 Sage Attention 啊，如果你装着 Sage Attention 的话呢，建议大家要选这个，这样的话呢可以使这个采样速度更快一些。如果你没有安装着呢，你可以选择 SDPA，这样呢我就选 Sage Attention。 另外就是有一些加速选项啊，比方说我们的块交换选项，如果你说你的显存不够的话，你可以把这个给它连上，然后把这个调大，那比方你可以设成30-20，这样的话呢就可以让你的显存和内存共同工作啊，来支持整个的工作流的运行啊，这样的话呢就会保证不会爆显存，当然它采样的时间呢也会变得很长，所以说你就看一下你整体的算力怎么样。另外的话呢我们的编码器呢当然就是用 UMT5 的一个编码器啊，然后呢就是我们的 VE 啊，这个我用的就是传统的 Y2.1 的 VE。 那这就是我们模型初始化的三个部分。再往下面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参考图像，参考图像的话呢其实可以用四张，大家看一下，在这个节点里边呢我们可以有FunTime Latent 1、2、3、4啊，这样四个选项。一般来讲我们重点用的就是前两个，如果你四个都用上啊，一般来说那个效果呀很难保证啊，所以说我们先看第一个，就是我们用一幅图像。那一幅图像这儿我们刚才说到了，我们用的这个功能叫做 ID 一致性，那主要是因为我这传的是一个人脸的照片，大家会发现这是一个梁朝伟的照片，然后呢我们进行一个 resize 的标准呢主要是靠我们这个模型配置啊，就是你要生成多大的一个图像。那这个生成完之后呢，其实呢会做一个相应的 padding，然后把这个图片呢转成和你想要的这个分辨率是一致的啊，比方说我现在是8320×1480，那这样的话呢就会把这个图片变成和我们想要的这个分辨率是一样的这样一张图片。然后经过我们的 One Video Encode， 那这个主要用到我们的 VE 和我们刚才resize 之后的这个图片，完了之后呢会生成一个 latent， 把这个 latent 传到我们的第一个选项里边啊，叫 latent 1，然后呢会生成一个叫inbyte， 也就是图片编码之后的一个向量，然后传到我们的采样器里边就可以了。那在我们采样器里边同样有一个叫 image inbyte 啊，这样的可以连上。完了之后你注意采样的时候用到了我们的 CFG Zero Star 还有我们的 T-Cache 啊，主要是为了提升采样的速度，别的呢我觉得没有什么好说的啊。那输出呢我这儿为了方便大家看到啊，这儿我们看到是这个 resize 进行 padding 之后的这个图片啊，我们两边进行了一个留白，我们把它呢扩充成我们想要的那个分辨率，然后这个效果是非常漂亮的啊。那这个呢我们称之为叫人物一致性保持，或者叫 ID 一致性保持。好，下面我们看第二个，第二个呢同样是一个一致性保持，但是呢我们把这种叫做物体一致性保持，或者叫 IP 一致性保持。大家注意啊，这个生成的效果，这个人物不单单和我参考图像里边人物的人脸是一致的，它整个的服装啊形态啊感觉啊都是一致的，所以说我们把这种称之为叫做 IP 一致性。那 IP 一致性你具体来看和这个 ID 一致性是一样的，只不过就是我现在传的这个人物不是一个人脸的，而是整体的一个人物的啊，当然这一个可能有点擦边嫌疑，当然我还是从纯美学的角度上来看这个东西，所以说你会发现这个效果非常的漂亮。这样我们看一下我的这个提示词，叫做 A woman is walking in city street 啊，这个很容易理解，当然你可以用中文的提示词是没有问题的，因为这是一个 One 模型嘛， One 模型本身是支持中文提示词的。这就是我们说的第二个。那通过这两个工作流希望大家理解啊，什么叫做 ID 的一致性，那什么叫做 IP 的一致性。那这个呢相对复杂一些，是多个参考物体的一个生成。那这个参考物体现在就有两个了，那一个是我们刚才看到的那个美女，另外呢我这儿传了一个包，那我会把他们两个选项一个传到这个 latent 1里边，一个传到 latent 2里边，别的没有任何的变化。那我的提示词就变成了这个样子，
Woman are showing her bag in the mall 啊，就是说一个女孩正在卖场里边展示她的包。那你会发现生成的效果非常的漂亮。这个女孩挎着这个包啊，她并不会像那个 VCE 一样，由于这个我们给的参考图片的比例不合适啊，产生的这个图像的比例不合适。你会发现啊，人物的一致性和这个物体的一致性保持的都是非常棒的。所以说从这个层面上来讲，我们觉得 Fun Time 的表现其实比 VCE 是要好一些的。这就是两个物体一致性的保持啊。我们下边看第三个工作流，第三个工作流呢，其实两个人物一致性的保持。当然，这个呢也是叫做 IP 层面的，那就是人物，我们不光要保证人脸是一致的，也要保证整体的形态一致的，包括服装啊、发饰啊，这个都是一致的。那这两个人物，大家看一下，是一个这样的美女。啊，这个我不能非常细致的描述啊，反正就是这样一个美女。然后这个呢是一个穿着特殊服装的啊，有点像超人的那个衣服，是吧？啊，那我这个提示词变成什么呢？Two women is talking in city street， 就是说两个美女正在都市的街道上谈话。大家看一下，非常的漂亮。我个人来讲，对生成的这个效果非常的满意。然后我们再来看这个，那这个呢跟刚才很像，但是呢这两张图片是两张人脸的，所以说功能一样，但是我们就把它归类到什么呢，叫 ID 一致性的保持啊，人脸一致性保持。那是一个梁朝伟的头像加上一个美女，那我这个提示词跟刚才是基本上差不多的，是一个男人和一个女人正在交谈。那你会发现生成的这个效果的话呢，依然是非常漂亮的。那你会发现梁朝伟整个忧郁的这个形态和女孩发饰啊和穿着的这个特点都非常好的给保持下来的。而且值得一提的是，你注意啊，我们甚至将吉梦的这个标都保持下来了。女孩在生成的时候有一个吉梦的标，是吧？所以说呢，我们通过这个小的瑕疵啊，不能叫瑕疵，就是小的现象，可以推断出来它在人物一致性的保持方面做的是非常棒的。下边这个呢同样是一个物体的一致性啊，当然我们用到的是一个香水的瓶子，然后我这给到的提示词是什么呢，是一个香水的瓶子呢放在了海边，然后这个海浪正在拍打它，这么一个意思。那你看一下这个效果非常的棒，比我们放一个漂亮的人物上去可能更震撼一些，对吧？另外我们说一下，就是虽然它在整个的这个演示里边啊，虚拟试穿的效果是非常棒的，但是呢我并没有测试出来。那我曾经用过不同方式的人物加上不同方式的衣服然后做过测试，但是我得到的效果都是这个样子，就是我们只能看到这个人物的一致性，但是看不到衣服的一致性。我不知道是不是我的工作流有问题，但是我觉得前面都表现得很棒，但是在这儿稍微有一些问题，只能说明这个模型在虚拟试穿层面呢并不像它宣传的那样能得到一个非常好的效果。这个如果大家能发现我这个工作流的哪些缺点的话呢，也可以告诉我。我个人觉得就是它在这方面能力可能要稍差一些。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给大家讲的升级版的 Fun Time， 它在很多的效果上其实比 VCE 呢可能要好一些，不知道是不是满足你真正使用上的一些需求。好，今天呢我们就说这么多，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